盐城区的一间肉粽名店曾经因为老板脱口说自己挺成其卖引发讨论，而事后传出有民众检举说肉粽店的生意很好，怎么都没有开发票呢？国税局因此介入关切，也证实有在辅导业者，最快八月份就会开发票，而价格当然也会跟着调涨了。不管是外地客还是本地人，耐心排队就是要吃上这香喷喷的绵密肉粽。高雄盐城区这家老字号肉粽名店已经传承第三代，去年因为老板一句其实是挺其卖而爆红，不过却遭韩粉刷互评抵制，最近更传出遭国税局查税，让人不禁做出联想，是否和政治因素有关？国税局则出面澄清，从107年开始陆陆续续请郭先生来我们稽征所讨论这一开立发票的事宜。那这一部分我们是稽征机关都是基于爱心办税，所以我们并没有开发并没有用强制性的。那所以我们因为他本身也有意愿，所以我们陆续跟他讨论他们使用统一发票的时间。高雄国税局盐城稽征所坦承，的确有人检举郭家肉粽没有开发票，但否认辅导郭家肉粽开发票是因为余脉选举事件。只一两年前就有民众陆续检举，稽征所站在辅导立场，近日也和业者达成共识，下半年将会开立发票。因为他的营业规模已经达到应该使用发票，那这一年来我们就盐城稽征所就积极在辅导。那郭家肉粽，郭那个老板同意自108年8月1日开始正式使用统一发票。高雄盐城区老字号美食林立，其中又属郭家肉粽最具代表，不少名人都是忠实顾客。新政院副院长陈其迈对蔡粽情有独钟，郭老板表示感谢大家喜爱，也会配合国税局开立发票。不过店内员工年纪较大，操作动线还需要时间规划适应，价格也会因此调涨。港都新闻李嘉荣、罗少君采访报道。